老公真的很善良。你要说为什么？不问，为什么？因为他愿意娶你。喂，哎，不要闹了，你们真是的。秀清来了，哎，秀清姐，哇，今天特别穿了这一套水母装，对，哎，大红色的，什么东西很飘呢？拜托，哎呀，卡到水母，卡到内衬，卡到内衬，卡到内衬，卡到秀清姐，吓我一跳。人家是传说中的卡屁，坐坐坐，我刚刚去上厕所没有拉好。陈奕迅，你不要乱搞笑好不好？不要乱，你刚刚头张伸进去，小心被拉牙。哎，请坐，请坐，待会慢慢聊。兄弟嘛，警察就像自己的兄弟。对，二十年前。你听我的来浪塞。没有，哎，刚刚啦，刚刚没。Only 有这个人哦，刚刚有一个缺点，受不了了。什么缺点？他只有唱闽南语歌，一爱国台语。哦，混。阿丽啊，可不可以出国语哦？哦，对，每当用 Only 有这个名，你看阿妹阿密特，阿密特，另外一个新宝岛康乐队对对对，你爱用一个。你是客家音没嘛？哦，靠你的声音，所以你要用翁声。有人的这样子以后，尾牙谁敢请我？那我们欢迎翁声。他没开心，我能不能去上个厕所？喂，回来，你去，我来主持。好了，阿伯叠字，凤飞飞。哦，凤飞飞啊，欧阳飞飞。哎，这个好，龙飘飘，这都会红。阿丽的叫嗡嗡嗡。大家一起庆祝。中不一样的，他们互相唱互相的歌，在原唱的面前，腔调夹杂，真的是超难。我刚刚在原唱者唱略上过西版，西版，哎，咱来去爵士。哎，做效果啦！你干嘛？哎，帮了我，你才帮了我，他是叫帮我，他是叫我翁仙。是你啦，翁立友，朋友翁仙。哎呦！火车已经到车站。哇，好像陈升哦，声音好像是因为在唱歌。太难玩了，我的天！哈哈哈！想得潇洒，无情的。我的成名曲耶，刚刚是谁讲陈升的啦？你叫他翁升，他不叫你陈升。你们不要在那边搞。好了好了，再给他一次机会了，掌声再鼓励一下啊！来欢迎，这么棒的歌，好好唱啊！哎，今天就选陈升那样，好难，好像啊，然后秒在那个宿醉的感觉。Part Two， 你 Happy。来，我们现场播，热情掌声鼓励。回家。家长，还是用刚刚那一遍比较好。是要唱完不唱？唱完嘞，你也中华语耶？没有，他那个那个味道。哎，阿弟，你跟进掉，你要跟各位朋友，我来告诉你，10月11号是我的演唱会，请大家一起来表演啊，一起来看我的演唱会。求情求情求情你不要闹，台南到台北不太远，11月11号只唱一场呀，你一定要来帮帮扛扛站台。对嘛？干嘛把人家的脖子？一个葡萄树。哎，主要是快乐了，快乐了。对呀，我们怎么可能唱得比原唱好？
原唱在天之灵，如果听到我这个，对不对？是吗？他也会很感动吧？对啊，好，那么欢迎通灵少女。这个是三立的八点档啊。对啊，对啊，甘味人。哎，我想掏钱，刚好会掐菜鬼的嘛。会掐一根鬼。搞我掐针，唱到你哩当当，你搁干出来？阿公看阿妈，爸爸又妈妈，老丁就老卡。学哦，不不，开玩笑，哪会？但是难学的，我们会帮你打学。你也有啊，有，你也有。咕叽咕叽喵喵，咕叽咕叽喵，这样有比较好吗？啦啦啦啦啦啦啦，这是等一下，哎，咕叽咕叽喵喵，咕叽咕叽喵，啦啦啦啦啦，阿哥哥，哎，这是同一首歌的。哇，这群资深的哥哥姐姐，没有秀清带来《哇梦听》。我的感情予你绑个死死，我问天，我问天，敢会怎卖创治？搁再爱你，这我是我家己。我问天，我问天，敢会怎卖创治？想要放袂记，我不得不甲醉醉。敢讲是男人的泪，不愿面对现实，梦中醉十年。唱人原唱人，我只能说这个综艺大热门的制作单位太狠了。怎么了？错，真的啊，找了两位舞群这么漂亮干什么？用什么故意来讲评？已经被你们搞得像餐厅秀了。对，你们干脆组个廖俊鹏鹏算了。康哥，康哥，天籁，会不会觉得很想生一个女儿？好棒！对，生命当中少一个女儿就是什么都。你少在那边，你刚刚讲说小你老婆一岁。对啊。小我老婆一岁是有点在挑老婆的心态。你老公真的很善良。你要说为什么？不问，为什么？因为他愿意娶你。喂。真的是的，真的好像在看餐厅秀哦。哦，对，讲讲讲，紧接着没有人要扶，大家想象一下，把他 key 上去有没有？嗯，还是先不要好了，没关系，好不好？哎，你真的先不要，先好比较好一点。好了，很好，而且刚刚刚。妈妈那个雨欣就是让我觉得眼睛啊，你就台语的讲这么够意啦，哎，他那么幼稚，好乖呢，乖呐哦，不是，就很奇怪，看到雨欣就是很自然会讲国语，清新洋烈哟，就很清新。然后呢，其实这个吴老师，我都很想要跟经纪人讲，给老师留个电话。好，我要办个人演唱会，我想一个就好了，干嘛给到六个电话？留一个电话。你怎么爱？你怎么搞的？老头鬼亏了吧？他
情意很棒。今天我看我拄只咧看呀，伊个指法还足清气的。啊，这个长干净。Finger style。啊，你讲讲去，讲去，年轻太太气，什么意思？哎，你哪样记住清气？台语也未使，国语也未使。三眉三日啊，三眉三日呢，应该会不好听。三天三夜，我的三天三夜。听讲拜五阴公一笑着，过命姊妹仔在烧酒。夜店中齐配备，就是混到滚底，香水吃一毛高跟鞋。来来来，饮酒卖客海，来来来，菜馆的我上海，酒若起崩，像小狗乱撞。One two three go， 哟哟哟，辣妹驾到，哟哟哟。卖唱我的镜头，悄悄悄，我的舞步最摇，马康旁边立正站好。尖叫声！哟哟哟，辣妹驾到！哟哟哟，卖唱我的镜头，悄悄悄，我的舞步最摇，爸爸旁边立正站好。谢谢，演出真的很成功。是嘞。有歌，我以为你是正人君子。我觉得我输的那个理直气壮，我没有舞群嘛。对，你单打就一个人而已啊。嗯。什么叫输的理直气壮？你好意思说我没有输的，我也没有吉他手，情有可原，情有可原了。然后我也没穿裙子，没有帮手。你看，他穿裙子，你有舞裙，他有吉他手。哎，你把这首歌舞如成这样，我没有杀你就很好了，应该是零分吧？哎，不然再唱一次掐掌，然后你朗塞嘛。